和分析，就是怕大家能忘记啊。这个东西就是它也是一个熟能生巧的过程啊，也不是太什么，比如说用这个画笔画了一幅画，对吧？那个需要您的那种审美画画的功底。那我们这样调整，按照我们这个思路啊来调整，对吧？每天都跟大家调分析，我相信大家也会了的。好，是雪生，欢迎你，好久不见，来了朋友们，把灯牌给我点亮一下，然后给点赞。好，我们还是按照4分制，最高5分哈改一些呀，希望大家理解。好，我们看看标题，后继有人。好，这个标题我们就要点赞了啊，这个标题我们要点赞，作者钱理行啊，后继有人，对吧？哎，这个标题就很赞了。那就是有一个传承，有一个这种意境在里面，对吧？这是一个我们看看后景中这些，应该也是一个戏曲啊，还是什么样子的啊？很赞，标题啊起后继有人很好啊，很赞，好，不用写作品标题啊，不用这样子写作品标题，您直接是一个书名号，我们都能理解，这个叫标题，我们就理解啊，这个叫标题哈。抓拍的是不错的啊。这张片子呢，我们给3星半。好，第一个，我还是建议您把这个主词压一下，对吧？拿渐变工具，大家看看啊，我这里压上，大家看看，我压到1级的时候，拉一个渐变下来，根本就不会太影响画面，对吧？在底下我再压一些，对吧？然后这边的光我稍微再压一些。哎，这个是什么呀？渐变工具，对吧？就是说最边缘减1级，到这里的时候就不减了，它是这样一个渐变啊，逐渐过渡过来的。大家看看调完之后非常自然柔和，对吧？我们切换一下，对吧？好，然后像这种纪实题材，我们说可以按纹理和质感清晰，对吧？纹理清晰度，sorry，我们要回到整体上面来调啊，纹理清楚一些，清晰度加一些，对吧？然后我们再放大来看，在这个拍摄的时候，这个主角的衣服上面，有一些白色的，对吧？它会显得略微有一点白了，看不到细节了，所以这个是白色，我们说是画面中最亮的，对吧？所以它是高光部分，我们把这块位置呢稍微压一点点，让它的细节再丰富一些啊。这张片子我们就到这里。好，我们看到这一张，好，在希望的田野上，好，在希望的田野上，这个标题起的也不错啊，这个标题起的也还不错。那第二呢，你俯拍的视角，这个很赞啊，俯拍的视角，然后这个插秧的人们的动作各式各样，对吧？既有规律又有变化，既有这种对角线的秩序感，又有变化啊，这是很好的。这个地怎么那么不平呢？这个整地的啊，犁地没有犁平呢。插秧的话，我们那边会把地犁得很平了再插的。这个位置太懒了，这个位置的农民太懒了。好，那么整个俯拍的视角简洁干净，对吧？这是没有问题的，线条也处理得不错，所以这个片子呢，我们给4分。还是一样，我建议您把这个层次再调一下，曝光减上半级下来。然后呢，把高光再压一些，对吧？大家看看这个层次就好了，颜色也好一些了。那我们再来把纹理加强，清晰度加强，尤其是你用无人机拍的啊，因为无人机，它的镜头的解析力啊，这些都是有一定的问题的。没有问题，猫哥，我们一点点来，不用着急，好吧？我们不用着急。所以大家看看，我把这个曝光减一点点，高光减一点点，对吧？然后清晰度、纹理这些加上去，然后这张片子呢，我们可以适当的把自然饱和度加上来，就用这些颜色的对比，在这里非常跳跃，对吧？我们说你看一下。那大家看看是不是上面有一层泛白的、一层晕染的那种效果，被我们把它调走了。对比一下，是吧？好，我们看这一张，这个细节呢也是卑鄙的啊。您这张的细节拍的
也是就是我们说质感很好，但是这个顺光的这个高光好像有一点强了啊，看看这个高光好像有点强了啊，然后这片我们看看。这个叶子的形状稍微的有一点不够剪啊，不够剪，然后这个分界线呢有一点点直啊，所以这张片子呢我们给3星半啊，这个我们就不用调了啊，不用调了。好，我们接着来看这一张片子，黄山劲松啊，黄山劲松这个画面来说啊，缺少一些前后的这个层次，对角线的安排可以。那么您这个前后的层次太少了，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需要把高光压一下，看看能不能看到后面的这种雾和层次，对吧？我们把高光减下来，看到后面的雾啊，会生动一点。那第二呢，这个片子中，我们可以模拟一下这种叫。按照这种水墨画的思路来做的，对吧？您现在比如说在这里加标题、加印章，就是按照水墨画来在处理了。那我们可以处理的方法呢，就是在这个叫混色器里面，对吧？我们把绿、牛、其他的颜色我们全部去掉。哦，不对，明亮饱和度，对吧？红色的饱和度、橙色的饱和度、黄色的饱和度，对吧？啊。蓝色的饱和度、紫色的饱和度，还有这个洋红的饱和度，我们全部把它去掉。我们可以把这个黄橙的明度都减低一点点，都减低一点点啊。然后我们再回到基本上面，把对比度稍微加起来一点点，就按照您说的这种水墨效果去处理啊。思路就是按照您这种水墨效果去处理。啊，不会咬人，哈哈哈。好，那我们比如说我们是单色的绿，对吧？我们也可以留单色的红，这种都是可以的啊。比如说单色的橙，那我比如说我们的是黑金色，对吧？黑金色是不是单色的暖呢？单色的橙啊，单色的橙，对吧？或单色的红黄啊，它这一下子就形成了黑白和金。拍夜景的时候都是这种调色思路，对吧？这个在我们的基本功这个课程里面也有，大家可以多去看一看啊。好，我们接着来看这一张片子，给几星呢？我想一想啊，这张片子我要给3星，好吧，给3星。我们接着来看这一张画面，拍摄时候的光线可以，构图也很简，一个荷叶，一个鸟，形成个上下布局，虚实也是可以的。我们放大来看，焦点不实，放大来看，焦点不实，也就是说您拍摄的时候可以利用到了裁剪工具等等，还有呢暗区的噪点过大啊。好，那这样的片子呢，我也给您3分。好，看这一张。好，这个我们看看是哪一位朋友的啊？哎呦，看不出来，不好意思啊。您选用了这个拍摄点不错啊，俯拍的视角刚好以这个环形的一个，我们说这是一个什么环形的岛，对吧？啊，形成了一个这种线条，那个慢门拉的线条很好，然后色彩就是我们说的这种青橙调子，这个调的也不错啊。我们稍微把这些亮光减下来，您这个曝光啊有一点过了啊，这个亮光曝的这些受光区域有点过了，所以这个问题呢，我们需要把这个高光啊要压下来，再减一些曝光啊。当然我们发现我减下来之后呢，已经压不下来了，也就是说曝光过了的位置它很难压下来，所以为什么我们要用肉格式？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如果说当时的光比很大，我们需要拍两到3张，那这种风景，对吧？一张按亮去曝，一张按中绘曝，一张按暗去曝，3张曝完光了完了之后做堆叠，对吧？这张片子在曝光上欠了一些，所以我也给您3分半。西安的钟楼啊，这个视角非常好啊，这个视角，这个拍摄点选的不错。好，再看这个小 baby 啊，小宝贝。小宝贝应该来说，您这样一个构图还是可以啊。我建议呢，您不要裁成这样子的断碗了啊，就特写构图啊。我建议大家是在这里
特写构图，我建议大家是在这里，不要到这个膝盖的，不要到这个关节的位置，也不要踩到小手臂那里去了，尽量的就是大手臂以上，我们就是一个特写构图，对吧？这样子裁，让它紧凑一点点。那来看看这个小熊在这里录了一个眼睛，就会显得有一点点诡异，所以我们干脆把这个小熊怎么样？眼睛不要，留一个耳朵还是可以的，对吧？甚至小朋友的这个头发呢，我们也可以裁一点走，对吧？让它集中在这个视线上面来，所以这个构图要点裁剪一下。那您这个曝光是可以的啊，窗户的侧光过来，这个小朋友脸上的立体感比较好，对吧？我们对比一下你这个，裁剪工具是没有对比的啊。好，那我们接着往后面看，这张片子呢，我们也给3分。好，我们接着来看这一张。这张片子您拍摄的时候的光线太硬，反差太大了。第二呢，这个表情和这些服装搭配的不是很好啊。所以这张片子呢，我给您2分啊。我们看看这张片子啊，可在不在啊？好，欢迎大家，可在不在啊？好，这张片子呢，您把这个主体人物略微往中间放一点点啊。这张片子主体人物太靠近画面的边缘了啊。那么这个姿势我觉得还好啊，还好，没有什么大问题。那如果说带着这样的草帽呢，我就建议您把眼睛给取掉了啊。这个眼睛在这里呢不是很搭。好，那么虚实关系还好，所以这张片子呢，我给2分半。好的，您这张荷花其实已经我们评过了啊，您这2张荷花我们都评过了啊。为什么我跳过呢？您看看这两张荷花我们都评过了，对吧？这张给的是5分，那么这张我们给的是3分。这张片子中，首先这边的绿色呢有点太实了啊，像这边的绿色我觉得还很好，可以把这边再压暗一点点。好。文字加的不是很好啊，这种文字加的过于呆板啊，直接加那种白字会更好啊，就像毛笔字一样的白色的毛笔字更好啊。然后锐度有点过高。好，那我们接着再看，那这张片子中啊，再来看，曝光可以，对吧？曝光没有什么问题，还有摆美姿的时候稍微让人物侧身一点点。本来我就直说了啊，这个小姐姐她的身材不是很强项，对吧？您又摆这么正的一个身体，那么她的身体就会更宽，所以我们斜侧一点点，它的线条就会出来。好，再来看这朵花，我们看一下明暗对比还好啊，明暗对比还好。这张片子呢，我们也建议您把四周压一下啊。压1次不行，我们再加上一个渐变，对吧？啊，再压1次，再加1次，大家看这个过渡是不是很自然、很柔和？我们看不出很假调的那种很假的方法，对吧？但是它会更加集中了。也就是说，您前期没有那么大的光圈把四周虚下去，您前期没有那么样的背景，把它简化下来，我们就按黄景这些稍微弱化一点，不要让它那么亮啊，太亮了之后肯定会抢主体，对吧？使得这个主次不分明。好，所以这张片子来看看对比一下。这是非常明显的啊，非常明显的啊！大家这些方法都要试起来啊，都要用起来。好，我们接着看这一张，这个画面中，您拍的这个水山对吧？这个秩序感还是不错的。如果是我拍的话，我可能会
把这个对称式构图呢强化一点点，然后强化一下这个倒影下面的这些树，所以我的构图呢不会往上构，因为这样的线条不是很明显，它堆积在一起了，反而是往下构，有了这个倒影，它会更生动，对吧？虚实结合，我们略微带一点树枝，哎，这样子构可能会更加简洁集中，还有上下这么构的疏密布置也会更好。所以这张片子我反而往下构，不会往上构。这张片子我不知道说的明白了没有啊？所以这张构图是要尽量的往下构，这个重点，因为您拍摄的时候没有天空，对吧？也没有什么天空，也没有什么云彩，你往上构就不是很好，并且上面的树干呢也没有形成秩序，那线条排列的也很杂乱，反而是这个水下面的这个线条，它排列的有这么很好的秩序，也能形成这样一个斜对角线，也能形成一个对称式、疏密感、虚实。好的，所以大家看裁剪一下，对比一下，是不是更简洁了啊？这张片子我就建议加油。好，我们接着来看这个荷花，出水芙蓉，这个标题跟您的这个不搭啊，这个芙蓉不是出水的，是除草芙蓉啊。第二呢，前景的这些草的线条确实是破坏了。确实破坏了这个花蜡。第二，您拍摄时候的已经到了中午了啊，这种顶光基本上就是中午了。中午已经把这个荷花照的惨白，然后中午把这个荷花上面的这些这种光泽感已经全部照走了，它已经没有任何的这种感觉了。所以拍花，我跟大家说，最好的是清晨，不要懒得早。不好意思啊！当然也有个别的朋友中午的这种顶光拍出来的也很好的啊，也是很好的。所以我建议这个拍花的时候，大家再早一点，好不好？再早一点去，清晨去拍。像夏天的，像我在北京夏天的时候，基本上是7点半到8点前拍完最好啊，过了9点完了，过了9点就完了啊。那么像湖北的那边会更热一些啊，还有我们南方的朋友会更热一些，那您有的更早一点的。所以拍花就是这个题材的，我们都要早一点点啊，不要因为我有一次带同学们去，一大早，我跟他们说我们在莲花池公园集合，结果他们磨磨唧唧到了啊，都9点半了，我带着他们进去一拍。荷花盛开得很漂亮，但是呢，到了我一拍了半个小时，发现光就太阴了啊，我就没有拍了。然后我说，莲花池离我也很近，莲花池离我也很近啊，我为什么不晚上再来拍一次呢？结果我晚上一去一看，那个花都被晒得蔫了，都凋了，那个花的润泽感也没有了，对吧？哎呦，我就后悔，我说，看来拍花真不是我这个懒人能完成的。好，这个片子我们建议加油。好，我们接着来看这一张。这个片子中啊，您可能是感觉这2棵树有一些特点，所以就形成了一个黄和绿的一个对比，对吧？但是这个线条呢，它出来的不是很生动啊，所以这张画面的主体您这样拍的话，是值得商量和推敲的。对，风来朋友们，看来大家都是有经验的，对，好，点赞。好，那我们接着来看这一张照片啊，这张照片呢，灰，我们要不要把这个，我们觉得这张片子的灰调子这样子可不可以？啊，伙伴们看一下这张片子的灰调子可不可以？不可以，可以啊，风来了，对吧？我们表现这种孤独、忧郁、落寞，是不是用灰调子是可以的，对吧？只说这个画面的布局欠缺一点，就是这个前景和我们的天空的分界线这个布局稍微欠缺了一点。如果拍摄的时候机位再低一点，或者是再高一点，对吧？就好了。
原谅我啊，原谅我，你们原谅我。对，我们可以表现这种压抑的情绪、孤独的情绪、忧郁的情绪，可以用这种灰调啊、暗调子的啊，这也是可以，好吧？我们接着来看这一张片子，拍摄的时候，亮区的层次可以，暗区的层次略微有一点重。那么这个人物的姿势很生动啊。这张片子整体来说的话，我也给您3星。减分的一项呢，这个颜色调的反差调的有点大了，所以看起来有点脏和生硬啊，所以这个片子我建议可以把对比度稍微减一点点。对比度过大了之后，它就会显得有点脏和生硬啊。好的，被大家发现了啊，这个被大家发现了。好，我们接着来看这一张片子。我就不跟大家旋转了啊，这张片子我看看啊，我就不跟大家旋转过来了啊。对称式的构图还是可以的，但是这个河面的线条你表现的不是很强烈啊。如果是横构，那么这个河面的线条应该会更开阔，好吧？这个打捞的环卫工人，你看你横构的对吧？是不是马上这个线条就简洁干净了？所以这个位置横构是比竖构好，对吧？然后这个主体呢也比较生动。这张片子呢我们给3星，3分。啊，这张片子横构线条出来了啊，远处的直线和横线的对比啊，这个是不错了，我们也给3分半。啊，好，像这个小天鹅呢，您抓得很实，但是不生动。第二呢，后景中这些位置您没有避开，您的角度要避开，如果避不开，那你后期就需要把它怎么样修掉一点。好，那这张片子我们看过了，我们看这张也看过了，对吧？啊，我下重了哈。那这张，荷花的左右的一个均衡，前虚后实，拍摄手法没有问题啊，意境弱一些，给2星半，2分半。那这张片子前尘往事啊，很有感觉啊，这个位置这个人很有感觉，这个造型也很好，对吧？姿势也很生动。那么您的画质太弱了啊。这张片子应该来说，主体的形要突出一些了。拍单朵荷花，主体的形突出一些了，对吧？您压的这个层次呢也不错啊，我们给3分。那这张我们看看前虚后实啊，这样子也还可以，但是我觉得还是前实后虚的感觉会好一些啊。这张片子我们又给2分半。那这个透视的线条找得非常赞，找得非常赞啊。对，莲花比荷花还难拍，真的是很难拍。好了，我们看这张片子，这位朋友看到了线条，然后远处的车形成一个对比，对吧？这个是挺好的。哎呀，看到这个位置，我莫名的有一些小感触啊，莫名的有一些小感触。可以把前景中这里稍微踩一点点，让这个绿色的线条呢，再直接成为一个整体，对吧？延伸到远方，这样子秩序感呢就会更好，对吧？然后远处的天空这里是过曝了，所以我们需要用渐变工具把它的这个曝光给压下来。曝光给压下来。拍摄的时候的光线有一点生硬，反差有点大啊，所以这张片子我也给您3星。那这张片子的延伸不错啊，远处的古建的楼呢形成的对比也还不错。这样的照片呢，我给您3分半。好，那这张片子的采光和取景，是比较生动的啊。来看看一个线条的延伸。对吧？这个明暗的对比很赞，远处还有彩虹，那我们就把您这个感觉给强化一点点，对吧？强化一点点这个彩虹，强化一点点，然后把这个彩虹的位置的这个饱和度呢，我们加高一点，对吧？让这个彩虹呢
明显一些。好，然后再回到整体上面来，大家看看这些高光的位置受光有一点强了，对吧？所以我们把高光压下来，曝光稍微减上一小半级，对吧？然后按照这个明暗对比，是不是就出来了？然后这个是不是您的遮光罩没有上好？怎么这两边有暗角呢？那我是不是感觉你的遮光罩没有上好？好的，欢迎各位朋友们啊！新来的伙伴们呢，点一下左上角的小黄心，加入我们的粉丝团。竖屏朋友应该也是一个老朋友了啊，加入我们粉丝团，这样子大家更容易找到我，更方便找到我啊。然后给我们购买了专单的朋友再强调一下，大家一定要在我们的那个五角星的课程群，还有那个系统学习群里面啊，我的通知都在那个群里发出，好吧？那这张片子我们看看劲歌色啊，这个可以，标题没有啊，这个题材是可以的啊，后面的虚的不够啊。后面还是太实了，这个主题选的不错，所以这张片子呢，我们给3星，我们看看能不能把您的高光给压下来，哎，还是硬，光很硬，对吧？然后后景没有虚下去，所以呢，显得这个画面的，主次不分明，好。裁剪一点点，把前景稍微裁一点走，我们裁一下，对吧？那这张片子呢，我们按黄金分割构图，对吧？啊，裁一点点，对吧？这样子一个左右均衡感，然后您的后景已经有虚化了，但是虚的不够啊，虚的不够。然后拍摄时候的光还是略微有一点点硬啊。大家对比一下啊，对比一下这个裁剪，好，这张片子我给2分半。好，这张小七，您用一个线条和一个上下布局，这是可以的。标题起个小七呢，也还好啊，也还好。所以这张片子呢，我们给3分。好，这一张片子中的建筑很有特点啊，这个建筑很有特点。那么像这个前景，其实太多余了啊，这整个前景都不要啊，是吧？我们直接拍远景和后景就好了，把这里直接给它裁走。来看看自然在黄金分割点上，对吧？啊，哎，就很赞了。稍微上面也裁一点点的，然后把这个线条呢，我们用这个修复工具，污点修复工具，稍微把它去掉一点呐。这个位置我待会儿再来弄啊，这个再来2笔。这个位置选的不合适，对吧？我们给它选一下。这样子是不是就简洁干净了，对吧？你这个时候的光线，你看这个光还是可以的，这个明暗对比还是不错的，对吧？这个建筑的形状很漂亮，所以这张片子我给您3分啊，3分啊。这个片子就是加油，这个片子建议加油。这是我们的素材啊，您只是给我们贡献了一张素材。你要是哪天拍片子天空不好，哎，想到了，您发来一张这个很好的天空，我可以找这一张来做合成。比如说这一张，哎，我发现天空不是很好，对吧？哎，把这个天空合成过来啊。好，我们看看这张片子中，有了这个鸟的对比。这是很好的。那您把这个鸟抠上去了之后啊，把它换一个模式啊。为什么我一眼就能看出您是抠的呢？您抠完了之后啊，把这个鸟换成一个叠加模式啊，那么它就会后景融一些，就不会这么生硬了啊。
应该说这个光芒啊，还有这个船的对比啊，湖面的线条啊，这些处理都不错啊。整个意境和氛围，我也给您3分半。好，我们接着看这一朵小花拍的虚实对比还是可以的。我们再看看构图啊，黄金分割的构图也没有问题，对吧？这张片子呢，我们给3分。好，这张片子质感出来的比较好，然后我们也给3分半啊。那么用白字会更好啊，别用红字啊，用白字啊。我们接着看这一张，这个形就有点尴尬了啊，这个显得左右不够均衡，所以呢，我们建议您稍微裁的紧凑一点，对吧？紧凑一点，直接表现这个线条，好吧？这张片子我们给2分半。这张片子呢，整体来说，我觉得您的这个构图很好啊，构图很好，然后这个层次也找得不错，所以我给3分半。这张片子我觉得个人的建议您直接处理成黑白算了。谢谢 Hello Baby 啊，我直接建议黑白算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色彩出来的感觉有一点点生硬和脏，所以直接成这种黑白更加简洁干净，对吧？这张调子就比前面那张要好一些啊。这张是反差没有那么高，所以颜色不脏啊。然后您处理成一个这个冷调，我觉得也是可以的。这张片子呢，我们给4分。好，这个小细节啊，这个小细节，你想拍这个对比，但是呢，这个花呢就不是很突出，对吧？这个给2分半。这个花朵，您直接拍满就算了，对吧？这个花我们直接让它占满这个画面啊，以哪一个花作为一个主体啊？比如说以这2片花作为一个主体，对吧？让它占满一个画面，成一个斜对角线，它不比您这样子要好一些吗？对吧？给2分半。这个剪影这样子拍还是比较浪漫的啊，暗背景，红色的背景，剪影这个亲吻的姿势很浪漫啊，这是不是您调了还合成的细节没有做好啊？这张片子您可以把对比度加高一点，不需要看到这些人的暗部细节啊，剪影直接让它成一个剪影就行了啊。所以这张片子给3分。这张钓的这个钓鱼的这个人的剪影很赞啊，很赞，也是暗区，怎么这么多的噪点啊？直接把对比度拉高一点点。直接把对比度拉高一点，让它全部按下去，对吧？这个星芒这里出来了，这些知识的侧面角度也找得不错，我们给4分。这个小细节，秋鱼朋友的这个小细节拍的也可以。第一，这个线条找出来了，这个水滴在你倒影的这个层次也好所以这张片子我们给4分半。好，那这个小细节也是可以的，我建议呢您裁的稍微紧凑一点，左右欠一点点均衡感左右稍微欠一点均衡感，所以把它裁的饱满一点点裁的饱满一点点更好。虚实关系不错我们也给您4分那我们看看这个对角线的花朵明暗对比，颜色也不错，我们给4分。那这个极简的画面，您这样子猫哥这个设计的也好极简的画面，山脉和线条的一个对比，对吧？一个明暗的对比鸟在这里形成了一个疏密布局。这张片子呢，我们给也给5分归途小憩，标题起的也挺好那么像这一张极简的也是可以的也是猫哥色的也是没有问题相伴穹顶，标题起的很好，这2个线条提炼的不错。这张片子呢，我们给3分半。然后像这个小鸭子呢，一个水滴，对吧？一个圆形构图，这个水花起来的这张片子呢，我们也给您3分。好，我们接着来看这张这个田野里面的线条。这个视角很好，田野里面的倒影呢也不错这张片子您处理的还是比较好的给4分好评。这一张线条出来的非常好超广角拉的这个线条，色彩倒影的这个云彩也很漂亮，所以我们也给4分。
啊，这一张片子呢倒不是很好，左右的均衡感欠缺的太严重了，所以这张片子整个左边的这个前景呢，你应该去掉啊，再找一些远景形成一些对比就好了啊。左边的前景完全没有必要取，这张片子我们建议加油。啊，这张片子的动静对比啊，也是秋雨朋友的动静对比还是可以的啊，虚实结合啊，这张片子我们也给您几分呢？3分半。这张片子您的机位有点高，环境有点杂乱，对吧？我们直接把机位低一点，孩子的构图啊突出一点就行了。这些环境都多余。这两个孩子这么生动的表情，其他的环境我们都没有必要了。直接裁剪就是这两个小宝贝，对吧？他们这么生动的表情，您把机位一拉低，您这么高机位俯拍，这孩子们都变形了。啊，然后构图环境太大啊，这张片子2分半。这一张的动作抓拍的还是比较生动的，然后对角线构图啊，我们可以以这种对角线构图来做一个构思，对吧？对角线，对吧？对角线的一个构图啊，孩子的表情还是不错的。这张片子我们也给您3分半，但是后景虚化的不够啊，后景虚化的不够。好，我们接着来看这一个，这是一朵栀子花吗？啊，水的一个明暗对比啊，这些是没有问题，虚实结合。这张片子呢，整个氛围感和意境也还不错，我们也给您3分。这张片子我们看过，这个彩虹的构图很大胆啊，利用彩虹作为主体，然后大面积的留白啊，形成了这个线条作为主体啊。这张片子也妥妥的给5分好评，没有改进的了啊。颜色的对比也不错，妥妥的给5分好评。那这张翠鸟出水啊，翠鸟出水，秋玉朋友的啊，这张动静结合也是比较好的啊。这张片子呢，我们也给5分好评。好，那我们接着来看这一张炎黄子孙的朋友的陆地啊，我们看看曝光也是没有问题，星芒也出来了，质感和线条颜色也不错，我们也妥妥的给5分好评。好，那像这一张一缕光线找得很好啊，这缕光找的是没有问题，但是这个环境中的电线杆太杂乱了，所以显得有一些凌乱，不够美啊。啊，这张片子我给您2分半。好，我们接着看这个这个字我不会读，读字吗？啊，字迹，开心是朋友设的啊。这张片子如果您能把影子带上，就更生动了。开心朋友啊，就是这样子拍的话是很实，对吧？然后明暗对比也很好，但是这种艺术感就弱了。如果把影子带上，这个光影的对比，它就更生动。所以这张片子到这里呢，给3分。那这张片子小七的开心社的啊，这张线条找的也不错，鸟的眼神也还比较好。高感的噪点有点大了啊。这张片子整体来说，我也给您4分好评。好，我们接着来看这一朵小花啊。这朵小花呢，我们可不可以再大胆一点点啊？再大胆一点的裁啊，就用这个花的尽取其质，对吧？尽取其质啊，表现它的细节就好了，给3分半。那这个荷花太写实了啊，太写实了，从前到后都很清楚啊。虽然说有色彩的对比，但是太杂乱。这个片子我建议加油啊。这一张透视的线条、对称式的构图还好，所以我建议也是用横构加强这个线条。这个光线踩的比较好，我也给您2分半。这几个孩子啊，太漂亮了啊，太漂亮了啊。构图的话，因为这种吊椅啊不太好构图啊，然后后景的反差也大，整体来说，我觉得您前期拍成这样子呢也还不错，所以给3分。好，我们接着来看这3个小宝贝的啊，这3个小宝贝的姿势是比较生动的，标题起快乐童年也很好啊，也很好，所以这个片子呢整体来说，给3分半。给3分半，有一点点摆拍的刻意感啊。
给3分半啊。那我们接着来看这一张西洋的简洁是不错的，调子呢也不错啊，就是整体来说，我觉得你应该。我看看啊，这些前景的这个形呐、都没有出来啊，大小对比的这些形有一点弱，我给3分半好评。这个荷花拍的呢，有了水啊，有了水滴的这种动静对比还是不错了，但是您这个质感怎么丢失的这么严重啊？这张片子呢，我们给3分。好，我们看看这一张花朵啊，您放下来以这个。纹理做了一个圆形构图，虚实结合。这张片子呢，我倒给3分半好评啊。好，那像这个夕阳处理的就很赞了啊，晚霞、城上草朋友拍的对吧？啊，虚实对比，动静结合啊，星芒出来的也很赞。这张片子呢，我们也给5分好评。好，那这个细节对比啊，有了这个人在这里形成了一个大小对比了，非常赞。蜘蛛人啊，非常赞，也是妥妥的5分啊，没有别的问题了啊，妥妥的5分啊。那么这位朋友的三角形构图啊，劳动人民在这里形成了一个三角形，一个抓拍的动作呢也很好啊。这张片子呢，我也给您4分好评。这个我小的时候在老家也经常干这些事情，那这种题材您抓拍的也非常赞啊。好，这张静物我们看放大一点看。感觉稍微的景深浅了一点点，还有呢，感觉您是不是有一点点抖动，所以是片子没有那么实啊，景深没有那么实，但是线条提炼的很好，还有这个颜色调的也不错，给4分好评。这张一样啊，这张也妥妥的给4分好评啊！这张片子呢，我觉得您可以注意把景深稍微加大一点点啊 ，f1.9啊，可以稍微把景深加大一点点。好，我们接着来看这个小蜗牛的这样子拍也是可以的啊，色彩简洁干净啊，主体突出啊，所以这张片子呢，我也给您4分好评。好，我们看看这个蜘蛛网。逆光出来的这个明暗对比也不错啊，明暗对比也不错，蜘蛛网的形状也好，给3分半好评。好，这张片子呢，走运朋友的啊，您这张片子啊，拍的这个梯田是挺好的，明暗对比也不错，但是片子太灰了啊，我建议您稍微把对比度加高一点。我们说灰呢，第一是对比度低了一点点，第二饱和度弱了一些。对吧？饱和度弱了一些啊，所以这张片子呢，我给您3分半好评。好，我们接着来看这2个蜗牛的，大家喜欢1还是2？ 1彩色的，2黑白的。标题是蜗牛聆听雨声，好，大家喜欢哪一张？好，谢谢各位朋友们，新来的朋友们呢，点一下左上角的小黄心，加入我们粉丝团。好，老朋友们帮忙把灯牌翻一翻，给点点赞。大家都喜欢1，第2呢，这位朋友做了一个黑白，但是做黑白没有问题，但是做了高反差了之后啊，它这些位置的高光太强了，所以会抢眼，对吧？那第2个问题呢，就是调成大黑白的对比了之后，这些细节看不到了，所以显得丢了一些层次，所以我也选1，我也是选1，也选彩色的哈。这张片子呢，我也给您5分好评。好，我们看看这个画面中前中后景啊，灿烂花海惹人醉，标题起的可以啊，标题起的可以。那么虚实对比也没有问题啊。这张片子呢，我们也妥妥的给，我们看看啊，也妥妥的给您4分好评啊。这个人物就是形成了一个点的对比，很好，对吧？那么他手上的东西太多太杂乱，所以呢，意境不是很好。那我们看看这个花朵中的蝶莲花的这个主题，简洁干净，虚实结合也是可以的哈。这个蝴蝶怎么感觉像后期加上去的呢？你是不是考验我的眼力呢？好，这张片子呢，我们也给3分。好，我们接着来看这一朵花啊，我们看看啊，这个蚂蚁啊，洛森朋友的啊，洛森朋友的虚实还是挺赞的啊。然后这个下面的光斑啊也不错，就是感觉这个光呢曝光我们稍微减
减半级一点点，不要那么燥啊，那么燥啊，高光稍微压一点点，对吧？这个细节和层次是不是就更好了？啊，这张片子呢，我也给您4分。好，这位朋友的，其实您这张构图啊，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对吧？然后这个山的这个延伸的线条啊，对角线，对吧？然后山在这里形成的明暗对比啊，这些还不错。远处的云彩啊，整个构图呢，我觉得，是否可以往左边再构一些来，让这个河流往中间走一些？因为我们强化的是这个透视延伸。好，这张片子前面以前是不是看过一次啊？我们给几星呢？给4分，好吧？我们接着来看这个鱼跃龙门的啊，鱼跃龙门啊，标题起得很赞啊，鱼跃龙门这个主题抓拍的也比较好啊，也还是比较好的。我们稍微要把四周压一下，要不然您这个鱼我们看不见了，哈哈，稍微要把四周压一点点，对吧？让它醒目一些。啊，这张片子我也给您4分。这两个小宝贝，逆光勾勒轮廓，虚实对比啊，这还比较好啊，但是动作不是那么生动，所以我给您2分半。啊，这个小可爱我们看过了。这一个自由飞翔啊，标题起的也可以，这种孤独感呢也不错，我也给您4分好评。啊，这一张天高任鸟飞，哈哈，标题也起得很好啊，我们还是建议压在这个下面的字上啊，加上作者啊，然后明暗对比也还好啊。这张片子呢，我也给您3分。那我们看看听涛朋友的啊，同甘共苦啊，标题起得很好，暗背景虚实结合没有问题啊。这张片子也妥妥的给5分好评。啊，我们看看这一个幸福之家啊，这样子来看啊，刚好一个心形，对吧？这也很赞啊，这个也是妥妥的给5分好评。啊，这个鸟这个位置，您看看是不是怎么回事？怎么缺了一个角，还是一个什么样的明暗在这里？可以后期做一些修补啊，这块位置可以做一下修补。还是鸟头上就有这样的羽毛啊？这个我看不出来啊，这个我不懂这个鸟啊，希望您大家见谅。好，我们看看这几个标题起的，对吧？啊，同甘共苦，幸福一家。然后这张标题啊，看看母爱，对吧？这几个标题都起得非常的好啊。然后虚实结合啊，明暗对比也好啊。但是听到朋友，我觉得像这一张片子中，是显得略显一点点灰啊。这个可能我不知道您看您的显示器上面是不是有这样的问题啊？所以我在这么多次看您的片子中，我觉得出来的像这一张，它就是略显一点灰。所以把这个曝光，您看我还是加了0.5级啊，是不是有点灰暗的感觉？大家对比一下。好，我们接着来看这一张片子啊，侧面剪影很好啊，侧面剪影很漂亮。这个小姐姐侧面的五官呢也很漂亮，眼神光也没有问题，对吧？然后这个女孩子身材呢也很赞。那第一个问题呢，把腋下这里修一下；第二个问题呢，别从手这里切。好，那这个姿势呢，我一般建议呢，女孩子拿一个花放在腹部，或者双手扶在腹部也可以啊。不知道是不是您抢拍的啊？那这个片子中很生动的一个瞬间啊，这个孩子和孩子的表情太生动了，对吧？这张片子非常赞。然后有了对联了之后，这种民俗的一个对比，后面还有空间感，所以这是妥妥的5分的照片啊。这个人物的抓拍呢也还好啊，将玫瑰花的一个动静结合，表情也不错啊。我们看看焦点呢不是很实，所以这张片子我给您3分。好，谢谢大家。
对，感觉光影和对比不够啊，风马朋友啊，今天的片子呢，您可以在我们的主页里面找到粉丝群啊。今天的片子呢，我们主要是针对我们系统学习群里的大家，也就是购买了我们专栏的朋友，来做的一个这个分析和对比。好，那今天呢，不好意思，也太晚了啊，谢谢大家的理解。